一樣的紅旗，不一樣的 H7。10年前他服務的是領導，10年後他想服務更年輕的你。你開紅旗 H7 從單位出去，門口的保安高低得給你敬個禮。那會兒開着車的人呢，身份都不簡單，自帶神秘色彩，廳局級起步。普通人呢，可以說跟他沒啥關係。而現在呢，如果說你開全新的紅旗 H7 出去，不好意思，它可能比你的 OOTD 還奪目。那從廳局級的領導專屬到年輕人的新選擇，它都經歷了什麼呢？我們從外到裡一個一個說。老款的紅旗 H7呢，你會覺得說辨識度是有的，但多少有點老幹部氣質了。咱們來看新款，首先整個前臉它用的是封閉式的进气格栅，並且呢這個位置它可以點亮的 logo， 因為現在它是一個插混車型，所以說它這個 logo 呢是可以隨着我们的充電的進度條呢去一點一點往上增加的，挺有意思啊。再來說這個車身顏色，今天我特意挑選的叫做碧波凝光，它其實就是介於黑色和白色之間那種偏沉穩一點的感覺，同時又很漂亮。那如果說你們想要更加清爽一些的話，其實還有一款叫做星霧灰，那個顏色更加簡潔大方一些。然後這個車呢，它全車有23個傳感器，用的是思南的智能駕駛輔助。具體表現怎麼樣的話，之後我們有機會去試駕跟大家感受一下。全新的紅旗 H7呢，它的車長來到了5米多，軸距接近於3米，車寬是2米，所以你知道了，它其實就是定位是 C 級的行政轎車，體量感是非常大的啊。然後再來說它的一些特點啊，首先呢，你會發現從前輪貫穿到後面的話，它的腰線並不是說一整個直接過來的，會給你一種非常嚴肅的感覺，反而是到這裡，我覺得來了一點小斷層，然後逐漸往上去走，這個設計感呢，就會讓它整體覺得說年輕了不少。再來看車側它的一些小設計，首先你會發現它是在出廠就給到了我們這種隱私性的玻璃，並且呢是從這兒更加透明一些，然後到後面呢逐漸黑了，所以我們後面呢也不需要自己去貼膜了。這個小三角窗的位置呢也便於我們去觀察車外的一些情況嘛。然後再來說的話，就是它現在用的是半隱藏式的門把手，在車尾這個位置呢，它沒有選擇用一個超大的溜背，反而是這種稍微往下帶一點弧線，你會覺得說哦，作為行政轎車，當然是要保證我們的後排頭部空間了。現在呢，很多新能源車喜歡做貫穿式的尾燈，但是咱們看紅旗啊，它的這個尾燈其實就是他們新能源的這個 logo， 自己說是非常像這個大雁的，但是我個人覺得說有點像剪刀，很有辨識度。另外再來看車尾這個部分啊，打開尾門之後呢，它的這個空間表現還是非常尚可的，來到了500升，並且呢2排是支持比例放倒，放倒之後進深也很深。但我覺得說有一個小彩蛋啊，就是作為紅旗的車主呢，怎麼能沒有隱藏式的空間呢？坐進車內的話，它給我的感覺會覺得說非常的寬敞。我剛才想了一下，主要因為上面呢，它有一個1.9平米的全景天幕，從前排延伸到我的2排再往後的位置，所以你就会覺得說你的空間感做得很好。但是也不知道夏天會不會曬啊，之後有機會的話開出去給大家感受一下。再來說這個座椅，它是可以支持2檔調節的手動，然後最大調節角度是121度。現在呢就是已經是這麼個姿勢了，我覺得坐着說還是挺舒服的。包括說它對我大腿的承托性嘛，但是因為我今天穿了一個稍微带點跟兒的鞋的話，所以你們可能看不是很明顯。然後你看我的腿部距離啊，剛才已經把前排調整到了一個合適駕駛坐姿，一臂之餘已經很過分了啊，因為它的軸距確實放在這兒了。然後頭頂的話大概是2拳有餘，我的身高是173。再來說的話，在2排的一些配置上，你会發現這裡呢，它有一個4升的冷暖箱，可以放下6廳這樣的一個紅牛的容積，但是呢，這個冰箱在前排是沒有辦法打開的。另外呢，在側面這裡呢，它有一個麂皮，然後內嵌打孔的這個氛圍燈，我覺得好漂亮。現在就會覺得說，確實年輕了不少。坐進前排呢，因為它的這個方向盤上帶了一個 logo， 然後又因為它是一個偏深色系的感覺，所以我覺得哎，那個嚴肅啊、行政級的感覺還是放在這兒了。如果說是一個淺色的話，會覺得說好很多啊。但是呢，因為它現在整個車內的這個智能化呀、科技感呀是給我們拉滿，所以表現還是非常不錯的。先說中控屏啊，它用的是8295P。
相當的絲滑啊。然後呢，你坐在主驾驶这样下滑的话，它具備非常多的直接按键式的功能。然后坐在副驾驶这样单獨下滑的話，有一些控制副駕座椅啊、兒童鎖一些的功能，很方便。再來說它今天的音響，我在外面剛才感受了一下，它是由杜比跟這個 BOSS 聯合打造將近100人的團隊啊，而且據說是有非常多國家的專家來共同研發的。剛才我們在外面聽的時候，雖然說它的揚聲器數量並不算多，但是呢，它因為是 AI 音響，所以它模擬那個天空音、4D 立體環繞式影音的效果做得非常不錯啊。再往下這個位置呢，拿開它是一個磁吸的這個紙巾盒。這裡是一個50瓦快充，在這兒呢，你打開之後，它是一個相對來說淺口一些的中央扶手箱，可以來放一些發票啊、鑰匙之類的。剛才跟大家說了，你只能在後排去打開它的冷暖箱，在前排的話，如果你像我胳膊一樣長的話，你也可以選擇這樣去操作。在副駕駛這個位置，它是一個女王副駕，側面可以一鍵開啟，然後它的整個車呢都是帶通風和加熱功能的，但是只有前排有10點式的按摩。所以提問啊，為啥作為一款行政級的轎車，它後排沒有座椅按摩呢？這車呢，它有一個很大的變化，當然就是動力了。現在是 1.5T 的插混，並且呢，它的 CLTC 的純電續航是240，綜合續航將近於2000，亏電油耗是4.4，並且加92號汽油。如果說10年前的紅旗 H7 等於廳局級，那10年後呢，我覺得更像是家商皆宜。它現在呢，試圖把成為領導的專屬座駕變成年輕人的第一台 C 級。今天呢，靜態我覺得只能佔一半，更主要的是看價格。剛才幫你們偷偷問了一下，據說是25到30萬起。各位年輕人們，你們準備好了嗎？我們評論區見。好了，以上就是我們本期的 HT 說車，我是巧合，我們下期再見，拜拜。